上周国庆日长周末，我们去了美国的避暑胜地，在缅因州的最北边的一个州的 Acadia National Park。很奇怪，这个州实际上是偏远的一个州了，但是我听说是这个游客非常多的一个州。对，这是一个很著名的避暑胜地，你知道吧？一般夏天大家说要去哪儿凉快凉快，哪儿凉快哪儿哪凉快哪儿了。就是到缅因州这 Acadia National Park 呢，很大的一片水域啊、山啊、湖啊，自然景色非常漂亮。这一趟我们玩了总共有6、7天的时间哈，我觉得玩的还是很好。今天咱们先介绍一下最危险的这个走的这个 Acadia 这个 Park 里的一个 trail， 最好的一个、最漂亮的一个 trail。山脚下就看到湖光山色了。可是特别扫兴是，一到那个 Visitor Center， 你看这么多的，到处都是车和人。如果你平行趴车还可以的话，继续往前开，咱不停这儿。我们第一站就本来想挑战这个最陡、最危险的一个 trail 啊，就叫这个名字哈。然后呢，这个小孩特想呢，其实我们有点害怕，但是我们也来到这看，结果发现给关了。你特高兴。是7月3号，对我心里有点暗喜，这样我们不用冒这风险了。因为了保护2个 falcon 正在这儿那个繁衍后代哦，为了他们，所以不让，现在这暂停了这段时间。最难的今天可以走的，这是最难的一个 trail， 这是第二3公里。Suppose this little lake right here, the start of the trail. So we go up, and then this is the Beehive Trail, which is a part of the Bull Trail. And then let's just keep going this way, and then we reach the end, and then start circling back. 听说有0.9英里的几乎90度的陡坡，我们成不成啊？只好跟着儿子愣上啊。开始这段还比较容易啊，但是陡坡开始来了。上呢，显得你很慢呢。This is unbelievable. How can like a tree grew up such a tiny plant? 我天，看我在照相说这话。多亏了这些金属的把儿啊，要不做扶手，要不做梯子。哎，到这儿我就基本不怕了。这广角俯瞰非常漂亮，我们根本照不出来，您得自己来体会了。连滚带爬。2个人在这吃饭呢。爬完山确实也觉得没怎么样了哈，这个山总共150米高，路程也就是2.25个公里。是如果没有人的话，我们排队等了好长时间，如果没有人的话，半个小时我估计就能爬上来了。又来一个。
看天上的鸟自由自在、无忧无虑的啊，咱也来一个修身养性吧。我们没来得及看日出，因为没有住在附近。但是呢，我们一直玩到很晚，从中午一直玩到8点快关园的时候，跟那儿看日落了。如果有兴趣的朋友，下次请继续跟踪我们。下次我们介绍来 Acadia 也需要注意的几个事情，和带你一起看美丽的日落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点赞、留言和订阅，这样油管才能够推荐我们的视频，让更多的朋友看到。我们这都是原作不容易啊，谢谢您的支持和鼓励。